害就是说你完全没有觉得说两个语言有违和，违和感都没有。你从来没有给我一点儿快乐，我命里注定成为苦海如心流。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发现，他唱女神龙的时候，台语的时候有那个角色哦。哎呦，唱到邓丽君的时候，会变邓丽君，变邓丽君。谁爱我？谁爱我？谁来爱我？不知谁来爱我？尖叫声！谁让我？谁呀？他那个还加一个小转音哦，哇，那整个味道都出来了。所以你唱那句你唱特别有感觉啊。谁爱我？谁来爱我？综合起来就是费玉清。想看用费玉清唱这首歌哎。哇，超级赛亚人啊！对啊，没有，我早上在那个果菜市场上班啊，真的哦，卖凤梨嘛，凤梨哥，凤梨哥，我们来，我们来哦。之前还有嘛，就公视有一个那个音乐的节目，很棒啊。嗯，谢谢谢谢，但那个已经停播很久。哇，恭喜恭喜恭喜！我们一起入围，哦，一起入围，然后你们还拿奖，我们没有，没有没有，然后后来就停播了，是我们拿奖。哎，那这评审还算公平。今天我们选这首歌叫做《苦海女神龙》。哎呦，对 ，Why？ 觉得这歌可能两个版本都哦，《苦海女神龙》可能比较多人知道。但问题是，已经连续两首李翊君的歌了，翊君姐的歌，对对，包括第三首也是，搞不好今天都是李翊君的歌，纪念专辑啊。哎，人家还在。我们来看看这 MV 好了，好来来。这次要演唱的版本是由布袋戏天后歌姬西青所诠释的《苦海女神龙》，混搭歌曲就是邓丽君翻唱的国语版本《谁来爱我》。这次林俊逸国台语混搭，能否让大家跌破眼镜呢？他还会这样遮脸，对对对对对，他是在模仿郑敬怡。所以西青姐是第一代唱《苦海女神》的台语版，对，她就是那个布袋戏的角色。对，然后这个邓丽君也有唱国语版，国语版的，所以今天就把它啊卷一下。对，哎，厉害哦！来来来来来来来，《苦海女神》龙。无情的太阳，苦恨的沙漠，逼阮满身的汗流甲淡孤孤。看着沉重的脚步，要走千里路途，阮为何为何沦落江湖？我说过永远地爱我，谁知道你的话儿都是在骗我。你狠心抛弃我，也不管我死活。谁爱我？谁爱我？谁来爱我？不知谁来爱。放下过，无人像我这款，怕你可怕你啊！谁爱我？怎样才有人爱我？不知谁来爱我？你从来没有给
我一点儿快乐，我命里注定成为苦海如心流，万岁如红总，我偏愿受折磨。谁爱我？谁爱我？谁来爱我？我的心为了你失去了性命，我不是小牛羹，怕你喝怕你饿，叹几声，谁爱我谁来爱我。我命里注定要坠落黑暗下，爱是假，情是锁，谁人要带做无惊？叹一声，谁爱我，谁来爱我？歌唱比赛出来的啦，没有童心，尤其哎，那个到最后一句，有所有人都感动。虽然虽然不虽然，就讲到这个很多苦海女生，对啊，很多混迹江湖的女子啊，对，哎，风月场合，风尘女子，她们那个心境，如果能够当这贤妻良母，谁不愿意？对哦，自古红颜多薄命，对，她只是丑的没有人理而已。对，然后呢？后面那个高音，虽然我，他那个还加一个小转音呢，哇，那整个味道都出来了。对，你唱那句，你怎么特别有感觉啊？谁爱我，谁来爱我？虽然我虽然，整个刚刚就是被他带走了。对。对，而且我觉得他厉害，就是说你完全没有觉得说两个语言有违和，违和感都没有，所以他唱国语的感觉也像在唱台语，都混在一起啊。对啊，那声音语言就是要让他流畅度完全重要嘛。KK 就不止他国台语的转换很流畅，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发现，他唱女神龙的时候，台语的时候有那个角色哦。哎呦，唱到邓丽君的时候会变邓丽君，变邓丽君哦，综合起来。就是费玉清，想看用费玉清唱这首歌哎！哎，我们准备来举牌好不好？三秒钟给大家做决定，三、来，二、一，请举牌！哦，我有。